更加以外生异性。啊，这是六道凡夫的习气。啊，听说有神有仙，啊，你就很容易去相信他。机灵难治啊。啊，你看佛在经上常讲啊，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我本来是佛，这个很难明了。啊，自己也不承认。哦，我是一生罪业的凡夫，我怎么是佛？啊，所以自己自信难治啊，相信别的容易。这一句话，我们今天读到此地，啊，都要有高度的警觉啊！自古以来，不管是中国外国，对于灵异都有这个很容易相信的这种趋向。那这是好还是不好呢？很难说。啊，如果是真的是圣贤菩萨，你异性啊，那是你有善根呐。如果是妖魔鬼怪是假的、冒充的，那你就上大当。啊，所以佛在大乘经教里讲得很清楚，诸佛菩萨跟阿罗汉决定不用神通做佛事。为什么呢？如果你用神通啊来戒淫众生，妖魔鬼怪都有这个能力。那就佛魔就不能够辨别了。啊，魔会变成佛菩萨，变假的。啊，所以佛不许用神通，因为说阿罗汉以上都有神通。啊，不用。啊，用什么呢？讲经教学。这个魔不行，魔不会。啊，魔会变把戏，变魔术。啊，你叫他讲出一番大道理，他讲不出来。这个要知道啊。啊，所以释迦牟尼佛一生在世，没有显神通这个事情。啊，30岁开悟了，啊，悟了就是一切具足啊，啊，智慧、神通、道力全具足啊，啊，他讲学，79岁过世，讲经教学49年。啊，那么他后世的学生有没有些神通这些事情呢？也有，不多。《高僧传》里面有一部书叫《神僧传》，这部书里面记载的就是历代这些出家人，也有在家居士现神通的。在特殊条件之下可以啊，这种特殊呢影响力很大的啊，国王大臣啊，长者居士
他们有很大影响力的。啊，你不显神通，他不相信。啊，一示现神通，他相信。他来护持正法，影响力就非常大。这个可以。一般没有信仰力的，你在他面前神通还错了，这是佛不许可的。啊，在特殊因缘，这个人过去生中久修善根，现在来到神界人间，一时迷惑啊，度他一个人，让他回头啊，这也是个缘分，也可以啊，别人不知道，只有他一个人知道啊。多半这种人呢，在一生当中决定成就啊，不是开悟了，就是念佛往生啊。换一句话说，他在六道轮回这一生是最后的一生啊，不是像这种特殊状况之下，决定不许可有神通。